肖恩船长今天钓的这条鱼实在太大了，3个人用了8个小时才把它抓住，因为实在太重，船长用脚车才把它拖上船。从外形看，这条鱼就非常大，长度更是达到了116英寸，也就是 2.95 米。肖恩船长最近钓的鱼都超过了1万美元，那就看看今天这条鱼到底值多少美元。掐头去尾后，净重达到了696磅，也就是631斤。接下来再看看鱼肉的质量怎么样。不出所料，这条大鱼的脂肪含量非常丰富，鱼肉的颜色也是好看的桃红色，核心部分的清晰度也很好。这条鱼的品质属于上等水平，所以中间商给出了22美元的单价，这条鱼竟然卖了15312美元。肖恩也因这条鱼大幅领先其他船长。保罗船长吃饭的时候突然有鱼上钩，他马上跑到甲板上将鱼线收紧，这样就会让鱼钩更加牢固。接着便开始了漫长的遛鱼过程。主钓手收线的同时，保罗船长负责调整船的动向，防止大鱼钻进船底割断鱼线。4个小时后，这条鱼终于浮出了水面。保罗拿出鱼叉刺中了鱼头，大鱼瞬间浮出水面，不再挣扎。同伴马上拿出绳子拴住它的尾巴，降温完成后把鱼拉上船。这条鱼看起来也很大，长度达到了92英寸。下面就来看看这条大鱼值多少美元。掐头去尾后，净重410磅。随后进入评估鱼肉的环节。这条鱼的脂肪含量属于中等水平，鱼肉的颜色以及核心部分都不错，所以中间商给出了18美元的单价。这条鱼最后卖了7380美元。保罗船长对这个价格还是很满意的。凯夫船长的探鱼器不停发出滴滴声，雷达显示有2条大鱼正在周围游动，这个时候就要特别注意了。果然不久，鱼竿就有了剧烈反应。3名钓手轮番上阵，用了2个半小时把这条大鱼拉到船尾。船长果断投出了鱼叉，趁大鱼失去活力时赶紧拴住尾巴。降温完成后把鱼拉上船，这条鱼的长度达到了92英寸。下面再来看看这条鱼值多少美元。掐头去尾后净重319磅。再看看鱼肉的质量怎么样。这条鱼的脂肪含量属于中等，鱼肉的颜色有些暗沉，核心部分的清晰度还不错，所以中间商给出了14美元的单价。这条鱼最终卖了4466美元。胖哥的大鱼也被拉到船尾，但这条鱼挣扎得非常厉害，一帮人费了好大劲才拴住它的尾巴。降温完成后把鱼拉上船，这条鱼的长度达到了90英寸。下面就来看看胖哥这条鱼值多少美元。掐头去尾后净重352磅。随后进入评估鱼肉的环节。这条鱼的脂肪含量还不错，鱼肉的颜色也很好，核心部分也没有烧灼的痕迹。中间商最后给出了19美元的单价。这条鱼最后卖了6688美元，看得出他对这个价格还是很满意的。泰勒今天总算是成功抓住了一条大鱼，他和2个兄弟都兴奋不已，因为他们已经1个星期没有钓到鱼，即使有鱼上钩，最后也是跑掉，所以他们都希望这条鱼可以卖个好价格。虽然这条鱼很小，只有73英寸，但他们依然很有成就感。那就来看看这条鱼到底值多少美元。掐头去尾后净重170磅。再看看鱼肉的质量怎么样。鱼肉的脂肪含量还可以，颜色以及核心部分也不错，所以中间商给出了18美元的单价。这条小鱼最后卖了3060美元，虽然价格不高，但3个小兄弟还是很开心，这可比一无所获要好多了。